我是一个 master 的辣椒的一个 master。我看到的那个 warriors， 我们吃辣不是一个问题。上次佳敏有跟我讲一个霸王麻辣干面，它很有名。过去了啦，我们去看看了啦，好不好？我不要，你要吃你自己吃哦。走了啦。OK 的话，先签个那个生死状。刚老板说你要先签这个。那么严重哦，大家都要签名哦，不然忍什么？公益。公益哦，算了啦，我能挂我了啦。好恐怖。对，就这样。对吧？对吧？黑龙，所以刚刚签名这个是什么？如果你吃这个，然后上天堂或下地狱的话，这不干这家的事情。没有啊，你在就 OK 了，什么问题就是。屁啦！哎，这家是谁跟你讲的？佳敏说他有吃过，可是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吃过。他是在骗你。然后在那边说不用打119。吃了之后，然后觉得身体很不舒服，不能打119。这边最近的医院是哪里？北医还是仁爱？哦，对，哦，400米。啊，你用跑的就可以了。我就到了。所以这边有人有吃过吗？来吃完了。有人来吃，那一面墙都是成功吃完的人。106个人有吃完呢。因为是第107个人。第一个非洲人。我们的那个少汁辣的面哦。哦。对，半个小时要吃完。吃完就有500块哦。哎，对。你说的，来，我们有签名。 Are you sure you finish this one? I think so。一边拌一边吃哦，那个肉跟油都要吃完哦。嗨，老板有吃过吗？你没有吃过，没办法，你给我们吃干嘛？不是每一个人可以吃的，现在开始。现在哦。好红哦！天哪，我的眼睛好痛，眼睛。真的很辣。那个喉咙会辣哎。很辣，台语怎么讲？辣辣。就黑暗妹。你有觉得喉咙辣辣的吗？有。超辣哎！等一下，哎。一脚。一脚哦。对了，我们叫黑舞停播怎么？哎，我有30分钟呢。对了。到时候就变佳明星期一。还好啦，看起来你们比较紧张。哎，真的很辣。嘿，这个辣是哪里来的？老板的500块，这个不是一个很简单的500块呢。现在赚哦，很辣。我帮你准备这个。哇，那么大的。怎么辣法？啊，It's good to drink. Very good to drink. 哦，你才吃第2点。好辣。瓦干达的 warrior 去哪里了？跑住了。你哭了。真的哭了，哭啊！哦，我不要吃。你不要再吃了。不要吃。真的是。哇！黑龙的也太快了吧！这个真的有人吃完呢。106个人了。太厉害了吧！你可以再吃。不，没办法。它是什么样的辣法？这个是太辣的辣。太辣了。它有interest。太 interesting 了。我以前喝牛奶没有那么好哦，从来没有。今天是很好喝。哇！佳敏，你真的我会打你的屁股的，傻小了啦！哎呦，蛋呢？今天不是牛奶的业配哦。现在 OK 了呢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可是我不要吃。这个什么？我帮你准备的。冰淇淋。你看我对你很好。哦，你太好了。我就叫你不要吃，啊，你又硬要吃。冰淇淋。冰淇淋好吃呢。很多台湾人会觉得非洲人很敢吃辣。不，我那边没有那么辣的东西。然后回播大概10分钟之前，我是一个 master， 我超敢吃辣。我是一个 master 的辣椒的一个 master。我看到的那个 warriors， 我们吃辣不是一个问题。Big master， 我给他黑人的问号。好恶，好恶。这个很重要的导演。你用筷子拿一条试试看。可是我本来就是不敢吃辣的人。
那一点点就好了。太长太长太哦，这长。个太长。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。冰淇淋可以吃。我要死掉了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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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这个餐厅目前里面的人，大家都要吃一口，大家都要吃一口，可不可？他们都不理我。喂，快12点了，我在家里拉肚子，没办法，老在呢。哦，拉响，真的很辣。